紧接上集，高速被追尾后，现在来到小米深圳的售后维修中心进行定损，最终金额在视频最后公布。直接开上2楼，已经提前在小米 APP 上预约了定损维修。2楼全都是不同品牌的售后维修网点，然后就下车，把车交给小米的售后人员进行检查和定损。我们就下1楼的大厅坐着等了。等了大概半个小时，工作人员拿着预估维修报价单就下来了。可以看到尾盖和后杠要钣金喷漆，而后防撞梁已经部分形变，安全性下降，需要更换。要知道当时高速追尾，后车没有减速，全力撞过来的情况下，小米后防撞梁成功吸收了大部分冲击，没有影响到后排的安全。我也算以身入局，全网实测小米后防撞梁的博主了。费用方面，全部结算下来要接近7000元，时间方面要3天左右，预估最快6月17日下午4点可以取车。7000的维修费，你觉得贵还是便宜呢？首先是分享，本期结束，关注点赞。